在这个世界，如果你有太多的抱怨，跌倒了就不该继续往前走。为什么人要这么的脆弱堕落？请打开电视看看多少人为生命在努力勇敢的走下去。我们是不是该知足第一切，就算没有拥有。还记得你说家是唯一的城堡，随着大象的继续奔跑，微微笑，像是狗的梦，我知道。像是狗的梦，我知道。不要哭，让烟火冲带着你逃跑，想见那个要永远的依靠，回家吧，回到最初的美好。回到最初的那美好。不要这么容易就想放弃，就像我说的，追不到的梦想我根本不就得了，为自己的人生先要上升，先把爱涂成喜欢的颜色。下一个吧，功成名就不是目的，让自己快乐快乐，这才叫做意义。多年的纸飞机现在终于飞回我手里。所谓贪得快乐，吃饺在店里最经典，快到累了，都在水果旁边风给听到怕了，谁在多少呢？我靠着大灾难，吹着风，唱着歌，是大乱。不管其他天聪明中更精髓，阳光洒在路上就不怕心碎，珍惜一切，就算没有拥有。还记得你说家是唯一的城堡，随着大象歌都继续奔跑，微微笑，像是狗的梦，我知道。像是狗的梦，我知道。不要哭，让烟火冲带着你逃跑。